台湾的交通安全面临了非常史无前例的严峻挑战。这样一个严峻的挑战，我们要痛定思痛，不断的彻底的检讨跟改进。因为下大雨，这么大的时刻，在这样一个环境底下，我们不断的要从我们的交通法规、都市计划、交通安全重新的去做思维跟检讨。不要忘了，不要忘了。我们也要同时去检讨我们交通的号志、标志跟标线，这些已经不合时宜的，我们都要落实的去把它改正好。那是不要做什么东西？